我是平头哥。这2天，我乘坐自制的海王号，开启了东南亚荒岛探索之旅。当我们信心满满踏上了第一座岛屿，中途通过赶海，体验到了收获的喜悦。香甜可口的椰宝缓解了我们对于食物的紧缺。然而，岛上的猴群却对我们不断的侵扰，掀翻了我们精心烹饪的美食，并且搞得满地都是。所以我们只能尝试各种方法来解决队友们的温饱问题。像这些洞里面呢，它很喜欢藏一些那个咕咕鱼，还有八爪鱼。来，咱们也尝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它给勾出来。哇，这洞还挺深的嘞。哦，有感觉啊，肉肉的，一直在叫。哇，听到没有？哇，这么大！哦啊，咕咕鱼，看到没有？来，亲爱的，来了，快来给我装里面。哇，这么大，小心咬人！我去。小心背上那个刺扎住手了。好了，据说这种鱼呢，肉质非常的鲜美。走吧，咱们再找找。找这种鱼呢，一定要找这种洞口大一点的，它都喜欢藏在这里面。来试一下，钻到里面去了。哇，挺深的了。哇，够住了。哇，这个也大，快来！哇，勾的还挺紧的。哇，好了，哎呀，搞了半天，咱们就搞了2条，啊，个头还不小，马上涨潮了，走吧，先上去吧。简单的处理了一下，这种咕咕鱼呢，要趁新鲜的吃。来，给它插在火上面烤一烤。这可是我们来到印尼这边以来第一次吃到鱼。来吧，亲爱的。哇，尝尝这个咕咕鱼是什么味道的？哇，这个鱼肉真叫一个鲜嫩了，太过瘾了！来，摄影师，给你来一半。好。哇，比那海螺啥都好吃多了。啊，赶紧吃吧，吃完了咱们还得回海心岛。走，我先去收拾一下。我们这次的海岛探索收获了一堆的椰宝。在来的时候呢，顺着洋流，借助船桨的推动，一路畅行无阻。不过今天回去的话呢，风浪很大，而且这个洋流很急，如果靠这2个板子划回去的话，会非常的吃力。走吧，亲爱的，咱们现在回岸上去，想办法解决一下吧。昨天呢，我们在那个泡沫船那里找了2块泡沫板子，咱们利用这些材料尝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做一个推进器。来，亲爱的，豆鼓能刀借我用一下。根据螺旋桨的原理呢，锯到2片3叶，利用榫卯结构把它们卡在一起，加上一个钻头，这就是咱们船尾的动力部分。然后再搞几根树枝呢，做一个推进器的支架，这样转起来呢就会丝滑了很多。最后在3叶的上面呢装上一个摇臂，整个筏子的推进器算是制作好了。这个很像我们小时候打稻谷种的连架，只需轻轻一摇，就可以带动3叶转动起来。这个设计呢，原理上是行得通的。来吧，亲爱的，咱们把它架在筏子上面实验一下。咱们把这个推进器给它固定好，别划着划着散架了就尴尬了。来吧，亲爱的，赶紧上船。来，把帽子顶住。这个天啊，阴晴不定。走吧，咱们赶紧出发。虽然划起来还有点吃力，不过比我们之前的船桨快多了。有了这套推进装置，滑行的速度比之前快了很多。不过印尼这边的天气呢，阴晴不定，在滑行的途中经历了一场狂风暴雨，在风浪以及洋流的冲击下，打在我们的筏子上摇摇欲坠。哇，这个雨越下越大了，亲爱的，控制好方向。短暂的暴风雨过后，在队友们的齐心协力之下，我们也终于回到了之前的爱心岛。来，亲爱的，我们终于到了，来下船，给它拉上去。来，把椰子全部垫上去，走。金窝银窝，还是不如自己的狗窝呀。我们终于回来了，这忙活了一天，天也黑了。不过这2天的口粮总算是有了。金头啊，这岛上的生活也太苦逼，今天实在是太累了啊！明天还有很多事情要做，
早点休息吧，兄弟们，晚安。今天将有一位国内的女粉丝漂洋过海来到我们这个岛上过来体验，我想下海插上一条大鱼，好好的招待她一下。平头啊，咱们费这么大的功夫搞这个，真菌粉丝长得好不好看？我也没见过，谁知道啊？来了你不就知道了吗？真菌粉丝来了，那不得好好休息一下，岛上待久了，脸都晒黑了都。一拉稀奇货，时间来不及了，赶紧干活吧。之前呢，我们在那个破船里边捡了几根钢筋，还有一个破轮胎。这两天没事的时候呢，我一直在打磨。因为要想插到鱼的话，必须得有一把锋利的鱼叉。平头啊，2根棍子给你削好了，你看怎么样？有，可以啊，那削一根都可以了，搞那么多干啥嘞？这个呀，我也想下海探索一下。再说这几年的海王梦想一直没有实现。那行吧，赶紧做吧，做完了咱们一起下海。好。之前我在国内插的时候呢，它老是跑鱼，所以说啊，咱们这次呢，在后面给它增加一个倒钩刺，而且这次呢，我利用破轮胎在鱼叉的底部增加了一个弹力装置，底上呢把它卡在这个二槽里面。再配上咱们锋利的鱼叉，这样的话呢，只要我们发现鱼群，把这个手部呢给它套在这个拉环里面，再拉紧这个皮筋，让水下的鱼群插刺难逃。而且呢，我对于整个鱼叉进行了一个加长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获取更远距离的鱼。哎，平头那个做的也太复杂了，我也学不会。我觉得这种短小精悍的比较适合我。小时候呢，我特别喜欢《三国演义》里面的赵子龙，这把鱼枪呢是根据他的龙胆亮银枪仿制而成的。寒江孤影，将亡故人。长枪在手，谁敢与我一战？海猛先到，长水无能。一拉线球货，花里胡哨的，赶紧带上潜水镜，趁这会浪小，咱们赶紧下水吧。在下水之前，再让我热下身。一拉线球货，别给它锈了，赶紧来吧。这是我们第2次潜入国外的海底，这段时间，钱爱德也在不断的练习他的潜水技巧。李王岛群岛这边海底有各种奇形怪状的珊瑚礁，虽然水下的风景美不胜收，但是为了招待即将到来的女粉丝，我们的目标只想为了搞鱼。该说不说，印尼这边的渔业资源是真的丰富，我决定拉紧皮筋，锁定目标，一击命中。哇，一条小鱼，胡椒椒，来收了。这条小鱼在女粉丝面前根本拿不住手，不过那些大鱼呢，一般都只藏身在5、6米以上的深海之中，而且非常的狡猾。经历了几次失败，我决定一鼓作气潜入10米左右的位置，在珊瑚洞里发现了一只个头较大的蓝点鳐鱼。为了防止它受到惊吓，我只能小心翼翼地调整身体姿态，不能出现一丝的差错，最终一击命中。哇，好大一条魔鬼鱼啊！哇，这条大，终于可以拿出手了。走，先上去。一定要小心它的刺，把这个尾巴这个部分，这样的话呢就不会扎到手了。这种鱼呢，在印尼这边它是不受保护的，据说味道非常的鲜美。钱爱德看到眼前的一幕，内心充满了惊讶以及嫉妒，因为他没插到鱼不说，还把自己的潜水镜片给弄丢了。啥时候我也能插上这么大一条鱼？没有了潜水镜片，他只能在潜水区收集一些吸附在礁石上的常识海胆。为了能让女粉丝吃到更丰富的海鲜大餐，我决定再收集一些各种各样的海螺，让他们尝尝鲜。这是我们今天潜水所有的收获，有海螺、海胆，还有一条魔鬼鱼。用这些海货来招待粉丝的话，应该不成问题。支一个架子，等会儿用来烤鱼。来，亲爱的，把火伸大一点，粉丝马上就要来了。好，这条魔鬼鱼呢，咱们就烤着吃。这海螺什么的，直接一锅炖。这可以说是我们在印尼啊最丰盛的一餐了。平头啊，你看粉丝是不是来了？ Hello， 平头哥。Hello， 来了。哇，终于找到你们了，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我又坐船又坐飞机的。叫小叶是吧？对。你看你这来的早不如来的巧，正好到饭点了。来，走吧。来吧，这一路坐车劳顿呢，把东西放这儿休息一下吧。好的。哇，你们这伙食也太好了吧？那可不是嘛，搞这点东西老费劲了。新来的，这大包小包的，带了啥好吃的呀？你们不是不让带吃的吗？我就带了一个潜水镜，然后还有一个杯子。这个箱子呢是平头让我给他带的快递。那个呀是送给粉丝的。来吧，鱼都烤好了，过来吃吧。哇，焦黄的，给。新来的小月是吧？来，你先吃。哇，这什么鱼啊？这么大一条。来，你尝尝。这鱼虽然长得丑，但是味道还可以哦。那肯定的。那赶紧吃了吃，吃完了这还有海螺。你俩辛苦一天了，来，你赶紧整2口。
还有这种大鱼吃的过瘾。要不是我今天眼镜片子坏了，我也能搞到这种大鱼。你拉兴趣啊！你以为鱼那么好查的？那这样吧，亲爱的，我把我这个眼镜给你，你明天呢带上这个，给我们新来的粉丝插一条大的上来。我才不要你的啊！我要小月月的。啊？那明天就看你喽。放心吧，明年我一定给你插一条更大的鱼上来，一切包在我身上。你拉兴趣啊！你先插到再说吧。啊！搞这！你看！哎呦我去！这家伙怎么又跑过来了？平头啊，用我的鱼叉。啊，不是，我来。这家伙都不带怕人的都敢跑到床上来了。哟，我去，按住他的头！我靠！哎，往哪里跑？哇，小家伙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嘴，还有这尾巴，小心一点啊！这爪子，啊，这下老实了吧？啊，这玩意儿呢，虽然在印尼不受保护了啊，不过咱们这次呢就教训他一下，来把它放了吧，以后呢不要再过来了啊，走吧你。来跟你俩说个事啊，以后呢千万床头不要放一些这个海螺之类的，它这个腥味啊很容易招惹一些那个蚂蚁啊、猴子、蜥蜴之类的。哦，知道了。目前我们这个爱心岛上面呢，一共有4个人，人越多呢，对于淡水的需求量也就越大。来，亲爱的，这个天马上要下大雨，咱们抓紧时间。好。平头，哎，看这里好多果子，你看看能不能吃？你这是切水果有毒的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这就尴尬了，在出来找水的路上，天空竟然下起了雨。来，赶紧把衣服脱了，接点雨水喝。最近在岛上天天风吹日晒，导致身体日渐消瘦，所以说我必须在接下来的日子里把淡水和食物丰富起来。哇，咸咸的，还可以补充点盐分。来，亲爱的，给，要不要来2口？不用，我自己有。那走吧，这会儿雨下小一点了，咱们继续走。这个雨终于停了，还好来的时候呢，带了一件换洗的干衣服。来，亲爱的，看这个树上好多椰子啊！平头啊，这也够不着啊。走吧，我去想想办法吧。这里有一堆被海浪打上来的烂绳子，咱们用这些烂绳子呢，可以给它做成一个梯子。走吧，亲爱的。来，亲爱的，帮我扶着。来了。有了这把梯子，搞椰子就方便多了。哎呀妈，搞这玩意儿太费劲了，咱们回来再搞。搞的有多少？都在这呢。呀，咱们有了这个椰子，淡水是不用愁了。走吧，把这些椰子先给它放在床上。小爷在这干啥呢？小爷，这不刚下雨吗？想着给你编了个帽子。这种草帽子呢，我已经有一个了，咱还是留着你自己戴吧。行吧。渴了吧？给你开个椰子喝。来2口。哇，好过瘾啊！天啊，过瘾吧？在岛上待了有2天了，感觉怎么样啊？还行吧，就岛上信号太差了。你看这信号时有时无的，老是卡。岛上手机信号本来就不好，你拿手机用很久了吧？换个手机会好很多。那这样吧，你有事的话先用我的，到时候出去再换一个。咱们喝完了椰汁呢，这里面的椰肉也不要浪费了。给，一人先搞2块，垫吧。好吃。好吃吧？给，这一半都留给你了。走吧，亲爱的，我们想办法去海里面搞点鱼啥的。好，这2天下海查鱼呢，把背给晒伤了。走吧，我们把筏子推出去，尝试一下钓鱼。来吧，亲爱的，赶紧上船。好。哎呦我去，我们之前做的螺旋桨怎么掉了？哎，估计这2天风浪太大，把我们之前辛辛苦苦做的螺旋桨也给打掉了。还有这上面有个棍子，我们现在只能用这个推了。哎。啊！你怎么跑过来了？等他一下，快，把手给我。又不是我自己来。你怎么跑上来了？我这不是在庇护所待着无聊吗？我想着过来给你们学习一下钓鱼吗？那行吧，你去后面坐。走，我们准备出发。这里现在下面最起码有5、6米深，咱们就在这里做钓吧。之前钱爱德上岛的时候呢，带了一套线组。他们东南亚这边的渔民呢，很喜欢用这种手轮钓鱼法。这2天没事的时候啊，我也做了一个，捡了2个牛角螺当做诱饵。来吧，我们也尝试一下。现在这个铅坠已经到底了，如果有鱼吃钩的话，它会带动我手上的线一抖一抖的。然后呢，
我们把这个线绷直，静静的等待就可以了。平头这边鱼多吗？那肯定的，我之前潜水的时候呢，这下面有很多鱼群，咱们尽量多钓一点，让它慢慢的下沉。哇，有好多小鱼，是不是？在这叨。哇，看我的线，是不是无鱼咬钩了？来，来了，上货！哦，哇，来，哇，可以。如果我们人多呢，这条鱼太小了，来，把它挂在钩上面，争取能钓到更大的鱼。着急，咱们呢用小鱼钓大鱼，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，试一下吧。平头啊，马上暴风雨来了，这回风浪太大了，咱们还是先回去吧。一打气离过，我天天在岛上待着，我怕风浪大吗？哟，啥玩意儿？咬了一口，哇，上货！哇，线没了，我们就掉了。这条大鱼对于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，我在水里找了很久，由于暴风雨来袭，水下过于浑浊，最终还是没有找到。找不到了，别跑了！别拉我自己来。下回一定要想办法钓一条大的上来。我把下大雨了，先回去。终于搞起来了！来，看这上面好多墨鱼卵了。来，亲爱的，帮我扶着。好，看看这水坑子里面是什么东西。来，有个刺旋螺，还有一个寄居蟹。来，小月，把桶子给我。今天这大潮，咱们多搞点海货。哇，这个大螃蟹，我勒个去！差点夹住手，快，搞上来！哇，这个大海螃蟹，哇，这上面有好多墨鱼了，别给它晒死了，还给它放。这个坑子里面搞了2个螺，1螃蟹，哇，这个大的有2、3两。今天呢，是我们在岛上有史以来跌的最深的一次潮，看到没有？1公里以外的海底全部裸露出来了。走吧，咱们今天赶海呢，争取把这个桶子给它干满。好，走。来，看到没有？这沙滩上面有好多这种凤凰螺，里面都是有肉的。平头，你看我这也有一个啊！你看，哇，可以，来收了。像每次跌潮的时候呢，这些水坑子里面很喜欢藏一些海货，像这个螺是不是空壳子？来这边，哇，好大一坨呀！这应该是个面包海鲜，看到没有？身上还带花纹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吃啊。算了，还是把它给丢了吧。平头，你看这里有个海茄子啊！哇，黑乎乎的，我的天啊！这玩意儿长得丑还不好吃，标水了还。算了，丢了吧。哇，抓住一个螃蟹！哇，印尼这边独有的红螃蟹，哇，夹人好疼啊！收了。这些水底呢，有好多这种凤凰螺，是不是？这种螺虽然个头小了点，不过肉质非常的鲜美。收了。这下面也有一个，也是蜘蛛螺，是吧？都是有肉的。平头啊，快过来，看这啥玩意？哪里？哇，这个海螺大了，我的天哪，身上还带斑纹的啊，漂亮！妈呀，这是我见到最大的海螺，有个1、2斤重啊，这应该是个椰子螺。走了，收了。蓝小月，放桶子里面。哇，这个肥哦！大家肚子都饿了吧？早都饿了。那行吧，走吧，马上开始涨潮了，咱们先回去。平头，这海货准备怎么做啊？还能咋做呀？直接一锅炖呗。啊，直接炖了？那算了，那还是我自己来吧。先把这些大一点的海螺放在锅里面焯一下水，这样呢可以去除它的腥味呢和沙子。新来的女队友刚来的时候呢，一般都很注重饮食卫生。她决定把这些焯过水的海螺切成片，做成一锅精致的美食。正当我们准备烹饪的时候，天空突然乌云密布，雷声夹杂的雨点瞬间席卷了整个荒岛。还好这场雨稍纵即逝，赖以生存的火种在我们的呵护之下也得以保存。对于海岛这种突变的天气，我们也早已习以为常。来，螺肉好了，行，放在上面吧。趁这会儿雨小一点了，赶紧把这些剩下的海货都给它煮上。哎，岛上这个天气啊，真是让人琢磨不透，时好时坏的，吃个饭都不让人消停。平头啊，还好岛上来了位女队友，
让我们吃上了干净可口的美食。这有啥嘞？都是农村长大的，啥苦没吃过嘞。可以啊，适应能力挺强的啊，这岛上慢慢的待着都习惯了都。平头啊，这2天我妈一直问我岛上的媳妇食物怎么样。这食物还想啥嘞？咱们有螺，有螃蟹，还有汤汤水水的。啊，正好我给我妈拍个照分享一下。哟，手机来信息了，来我瞅瞅，这是啥嘞？这个呀，这椰子螺吃的挺劲道的，而且椰香味很浓。好吃。平头你咋不吃啊？哎呀，别提了，老毛病又犯了。别，这还有点螃蟹，你们俩吃吧。哎呀，这胃一抽一抽的，好难受啊。平头啊，要不你去躺一会吧？行吧。秦亚德啊，你看平头这2天身体也不太舒服，要不后面的食物我们自己想办法搞吧。行，天空终于放晴了，搞鱼啥的我也不会，编个鱼篓子我还是比较在行。秦亚德，你编这鱼篓能搞到鱼吗？那必须的，这玩意我做过很多回了。这个鱼篓呢，是根据农村里面的猪农仿制而成的。从小耳濡目染的学习，如今也变成了我野外生存的求生技能。以前用来装猪，现在可以用来装鱼，这样进口大，出口小，鱼儿进来跑不了。平头，好点了没？好多了，怎么了？你起来帮我一下忙呗，帮我把鱼篓子下了吧。下个鱼篓子还叫我，你自己不会呀？这水太深了，我下不去啊。那行吧，走吧。好。平头，等一下啊，把这些海螺内脏倒到鱼笼里面，当做诱饵吧。行了，来，都给它倒里面吧。好，可以了。秦亚德，你看你潜水也不太行，要不还是我跟平头去吧。行，那来吧，咱们走吧。来吧，小叶，这笼子看死了，把它支在筏子上面，咱们推出去。上筏子上面吧，咱们推到旁边。这下面有个4、5米深，可以了，咱们就下在这里，带上潜水镜，走吧。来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来，我们一起跳。今天的海底能见度很低，鱼篓在不断的下沉。我和女队友紧随其后，深入水下，把篓子放在更深的地方，用绳子固定好，防止冲走。篓子已经下好了，走吧，咱们回去吧。鱼篓子呢，我们明天再过来检查。由于人员的增加，我们的庇捕所空间过于狭小，所以4个人的话，这个空间有点挤。不行的话，我们再重新搭建。由于搭建庇捕所需要大量的材料，我决定把沉船上的木板子全部给它拆下来。目前距离天黑还只剩下最后的3个小时，所以我们必须得加快速度，在天黑之前完成整个庇护所的搭建。李王岛群岛呢属于静态海，我们完全不用担心台风的问题，所以这次我想搭建一个更为舒适的海景水屋。为了方便出入呢，咱们在门口架上一个小梯子，然后再搞一些破木板子，架一个小独木桥，把这个独木桥呢一直延伸到海边，最前方呢再支上一个吊牌，这样没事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可以在前面钓钓鱼。天色已晚，我们的海景水屋也终于搭建好了。之后我们再继续慢慢的完善。虽然岛上的条件艰苦了点，我相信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通过我们的努力，我们的生活会越来越好。先别收拾了，大事不好了！怎么了？一天到晚大惊小怪的。那群可恶的头子又过来偷我们的东西啊？啥情况？你赶紧跟我去看看吧！啊！快！就在前面红树林里面。哪里？就在那。哎呦我去！我说这2天我们的椰子搞哪去了？原来是这几个家伙。这些家伙一天到晚就知道偷。平头啊，全跑树上去了。这些可恶的猴子啊！又偷吃我的东西，给我下来！哎呀，简直太可恶了！来，把这个椰子捡回去吧，早晚得想办法收拾他一下。走吧，来，小叶，把这个喝了吧，不喝的话连这个都没有了。平头啊，椰子没了就没了呗，回来再搞呗。啊，那猴子在这土生土长的，你跟他生什么气嘞？哎，真是气死我了！算了吧，平头啊，今天食物还没着落呢。那走吧，咱们去搞吧。来，看这水里面长得跟一朵花一样，啥玩意儿？哇，妈耶！第一次见这玩意儿，是不是？还红红的尾巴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啊？走吧，咱们拿回去研究一下。来吧，亲爱的，之前咱们水里面不是放了一个鱼篓子吗？走，去检查一下。来，下船。把它冲出去。看到前面那个漂流瓶子了没？给它挑过来。看看下面有没有东西。我去，还挺沉的。哇！快，亲爱的，过来帮忙，
给它拽上去。哦，有没有平头？哇，里面好像有一个螃蟹，走，先上去再看。差不多了，来，下来吧。把它抬到岸上去。放在这吧，看看有没有货。来来，里面有鱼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有一个这个什么鱼，花不溜秋的，尖嘴子啊！来，这还有一个，我先放里面吧。那里面还有一个螃蟹，走，把它上去。这个怎么样？找到鱼没有啊？啊，在篓子里面呢。这个。哇，这么小的2条鱼啊！那亲爱的编来的鱼篓子能搞到鱼都不错了。想搞到大鱼的话，这种鱼篓子肯定不行。要不，亲爱的，咱们把这个拆了，再去搞点材料，重新编个大一点的。行，走吧。小叶，现在跟着我们跑，能扛得来吧？小叶，先把这些树枝扛着回去吧。好，弄好了吧，亲爱的？走吧，咱们回去编。你好，赶紧过来！怎么了？妈耶，你看这个东西又跑过来了！哎呦我去！怎么钻到我们的篓子来了？给我出来！出来！我去！哇，还挺凶的！哟，干啥呢？小心它的尾巴，离远点！我操！两人跑了！跑哪去了？这，来，这树下面，哪里跑？还偷我的鱼吃嘞！哎呦我去！哎呀，它的水！平头啊，还是放了它吧，咬一口也不划算。那行吧，今天呢就放你一马，下次不要再过来了啊！好了，走了。这鱼都被它偷吃完了，那里面还有一个小的。咦，这上面全是它的粘液，算了吧。这还有一个螃蟹，这是个毒螃蟹，也不能吃啊。哎，这岛上不是猴子就是蜥蜴的，这一天天的。未来还能咋整？重新再搞呗。行了，咱们把这个大篓子给它编起来。好。亲爱的，等我一下，怎么了？你的鱼叉借我用一下呗。借我鱼叉干嘛？你要叉鱼吗？对呀，看看能不能插2条上来。行。之前呢，在国内学了一些自由潜，走吧，咱们下去尝试一下。我们新来的女粉丝为了给队友们的生存减轻负担，她决定拿上亲爱的自制的小鱼叉，潜入海底，尝试一下下海叉鱼。虽然海底的景色美不胜收，不过此时她的目标只是为了搞。可能是鱼叉太短，也可能是经验不足的原因，投手叉鱼远远没有他想象的那么简单。还好，经过不断的寻找，在海底也终于有了一些新的发现。经过短暂的休息，他决定换上一把加长版的鱼叉，一口做气，深入海底，再次尝试一下。虽然中途也经历了几次小小的失败，但是好在他的坚持之下，也终于有了收获。经过几个小时的编制了，我们这个大型的鱼篓基本上是已经成型了。海底的洋流比较大，这种三角形的设计更加的稳固。不过这两边呢，我们还要搞树枝，全部给它严严实实的围起来。我们的目标就是为了搞大鱼。这个鱼篓子呢，工程量比较大，编完的话估计还得半天的时间。啊！小叶上来了，走，我们过去搜搜。鱼，可以啊，海里上来。哇，还是一条青鱼啊！你看，这还是海参呢。啊，可以啊。这什么海参呢？这是海兔子，剧毒的。哇，这个海螺可以啊。哇，这么大的一个牵手螺。这个海兔子就丢了吧。
看到没有，亲爱的？你跟了我几年，人家小月跟了我几天，是不是？人家小月呢都能查到这么大一条鱼，你对得起你头上这喊我2个字？学着点儿。小月，太冷了，别冻感冒了。走，咱们回去跟我做饭。走。哼，